顶礼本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本师释迦牟尼佛，顶礼大智文殊师利菩萨，顶礼大智文殊师利菩萨，顶礼西天东土历代祖师，顶礼西天东土历代祖师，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为度化如虚空般无边无际的众生，得到究竟无上正等正觉的佛果，请大家发起殊胜菩提心。在菩提心的摄持之下，今天我们接着学习文殊师利菩萨真实应化三界大法王吾等宗喀巴大师所造的菩提道次第略论。道次第略论呢，我们现在呢讲第二颗证明受持心要之方法啊，也就是说整个道次第的主干主体就是三世道的修持，全部在这一颗中做了阐述和引导。那么这一课呢，我们先学下士道。下士道呢又分为呢正修下士的意乐和发心之量，除邪分别。我们现在呢学习第一。那么第一呢，主要呢是从念死无常和三恶去苦升起追求后世的意乐。那么现在呢我们讲学习念死无常。念死无常呢分为四个部分，不念死的过患，念死的胜利，以及呢发何种念死心，以及呢第四修念死法。那么上面呢讲了过患和胜利，那么今天呢我们接着讲发何种心啊，发何种心。论中说任三发何种念死心者，若以亲等当离而生怖者，是乃常人之心。此处非为生起彼心也，首先呢做了一个排除区别。如果认为呢亲戚朋友眷属财产啊民生官位包括自己的身体在死亡的时候都会离我而去，由此呢产生一个极大的恐惧。为什么产生恐怖呢？就因为呢我们太贪恋太执着这些东西了，我们非常的喜爱非常的爱惜啊，贪着这些东西，所以呢一旦呢失去的时候，就在内心深处呢引申了一个极大的怖畏和恐惧。这是一种想法，一种心念。但是呢此处念死无常升起的一种恐惧之心呢并不是这类心，所以呢说此处非为升起彼心啊，把这种呢做鉴别出去排除出去。那么到底此处升起的是什么心呢？下面呢给我们呢确定下来。若而云何？未有烦恼业所受之身，终不免死，仅于此身部暂时亦不能遮止，现念恶趣之因未灭，现上决定善因未修，当生未死也。若而云何？说如果是这样的，那么此处到底升起什么样的未死之心呢？说由于呢烦恼还有呢业所招致之身，我们现在这个身体生命呢是一个前世烦恼和业作为因招致的一个果报，果报身。那这个中果报身呢最终呢会不免一死，这就是我们凡夫人要有分段生死，分段生死，有生必定会死。那么仅仅对此产生一个恐惧，暂时呢我们是没办法解决这个问题的。只要你还在六道轮回之中，那么分段生死是没办法解决的。
所以呢，对此害怕呢，也解决不了问题。那么这个时候，主要我们修下士道，念死无常升起的一种畏惧，害怕的是什么呢？害怕的就是决定要死，而在死的时候，回顾这一生，自己呢，身口意造了十种恶业：杀生、偷盗、邪淫、妄语、粗语、离间语、绮语、贪嗔邪见。那么一生呢，造了许许多多的十不善业。那么回顾这一生呢，造了这么多的恶业，我们在后面学业果不虚的时候就知道，每一种恶业它的艺术果呢，都会让我们投身在三途恶趣之中。那么现在要死了，投到三途恶趣，比在人间判了死刑还可怕的，比在人间判了无期徒刑还可怕的，比在人间遇到了非常大的不幸和灾难，车祸以及呢得了重病呢还可怕的。因为呢，这种痛苦比人间所有的痛苦都剧烈的多，时间长，而且呢是没办法解决的。人间很多痛苦是可以解决的、对治的，而三恶趣的痛苦是没办法回避、逃避、解决的。所以呢，一想到这里，就会在内心升起一个极大的畏惧。对于现前增上身、转身在人间和天堂，还有呢决定胜的因，生门独觉、无上佛果的因呢，都还没有修。简言之，就是好事一点都没干，坏事呢干了很多。那么现在呢，死亡之后呢，要受审判。审判呢，如果造了恶业，那么就到三恶趣中长劫受苦受罪。那么一看呢，善业呢一点都没有，升天转人没有资格，没有善业的缘故，升天呢也没有资格。那成阿罗汉、成独觉、成菩萨，乃至往生西方净土，这些善业都没有修。所以等待我们的就是漫无边际的痛苦啊。那么一想到这里，内心就会充满了恐惧，非常的害怕。而我们下士道就是要修这种畏死之心，若于此生不，则难起修，此时无恐啊。若不修此意，总于流转，不能解脱，别于恶趣，或将沉坠，此时追回热闹而已。说如果能够通过念死无常，在心中激发起这一种畏惧堕落的这种恐惧之心，那么有这种恐惧之心推动我们呢，就抓紧时间呢去忏悔往昔世所造的罪业，以及呢现在呢对于十恶业呢进行了严加防护。那么对于升天的十善业，对于皈依、受戒、八关斋戒，以及呢排挤种种的福德，戒定慧的功德呢，就会猛烈的、强烈的去修持。那么修好了，到死亡的时候呢，就不会恐惧的。这就像一个人要出远门，平时呢就把路粮、资粮、路费、路上吃的、穿的、住的，那么所有的费用呢全部准备好了。那么当汽笛一响，马上呢拿着车票就上车、上船、上飞机。那么路上呢没吃的呢，拿出钱来买吃的，没住的买掏钱呢来住，没用的什么都可以解决。所以呢路上呢很安乐的。没有修好的人呢，在临死的时候就会内心充满恐惧。所以弥勒日巴尊者曾经这样说：
他由于呢杀死了35个人，所以呢手上沾满了鲜血呢，沾满了鲜血。那么他从因果上一衡量呢，他就坐卧不安，如坐针毡，内心充满了恐惧，所以呢想修法。后来呢一直善知识求到了殊胜的佛法，那么一直呢就是一想到死，死了这些罪业还没有消尽，所以非常恐惧害怕，所以呢天不敢懈怠，晚上不敢休息，这样呢日夜精进的休息，休息了几十年。那么到后来呢他就断掉了恶业，已经修行获得成就。他说我过去呢畏罪而入山修行，一直呢念死无常，到现在呢我已经成就了，所以再不怕死亡了，再不怕死亡了。而我们凡是罪业充满的，那善业功德又没有的人，这个时候不怕死，这只是呢无知不怕死。这就像一个婴儿面前来了狮子，来了老虎，来了豹子，来了蛇，因为他不知道这些东西的可怕，所以可能还伸手要摸一摸，要抓一抓。我们现在很多人呢就说死就死啊，怕什么呢，怕什么呢，不是这样的。当死亡真正来临的时候，当阎罗王的狱卒牛头马面带着铁锁铁链呢来拘你的时候，当把你带到黄泉路上一步一步走向阎罗王的审判的法庭上的时候，当在阎罗王的夜境中你一生所做乃至生生所做的杀盗淫等这些呢，在夜境中就像放录像放电影一样的一幕一幕放在你的跟前，然后呢再看着油锅护汤炉炭，那个时候不害怕的人一个都不会有的。所以呢一定要通过念死无常和业果呢升起一个畏死之心啊。那相反呢，如果不修它，总的来讲呢在六道轮转呢是一直没办法得到解脱的。因为不念死我们就不断恶不修行，那么不持戒定慧，这样呢就在轮回中呢，因为呢没有戒定慧的修行，烦恼呢一直呢在我们的心中，有烦恼就会造业，要造的业呢就是福业非福业还有呢不动业。福业呢让我们生在欲界人天中啊，不动业呢让我们生在色界和无色界中，罪业呢就让我们生在三恶趣之中，这样呢就是流转不息，像水车转动一样的，像车轮滚动一样的辗转的轮回，在六道中呢旷大劫，生生死死，死死生生，无法脱离的。这就是我们在前面讲了八万劫来恒河沙劫来呢还是呢转鸽子，七佛以来呢还是呢做蚂蚁，500世做狗，我们现在的众生就是这样的。所以呢大家得道暇满人生，遇到了佛法，遇到了善知识，能够修行的时候一定要珍惜因缘，好好修行啊，否则的话真的很可怕的，生死是久远的啊，生死久远。我们现在生在末法时代，甚至做出家人修行都感觉呢解脱呢很困难的，那变成一个旁生又该如何呢？所以呢今天我在中午到外面呢去走一走的时候呢，就由于呢这两天呢学这个夏曼南德和寿命无常的教授，看到这些旁生飞鸟也好，小爬虫也好，那个时候心中呢升起一个很强的一个悲哀之心，这些众生什么时候才能解脱呢？没有得到夏曼人生，又遇不到佛法，就这样呢啊一直呢会轮转下去的。所以呢总的呢从六道轮回中不能得解脱，别来讲呢就会呢堕落到三恶趣中，将像一个铁球呢沉到大海深处一样的，一直呢沉到地狱恶鬼旁生之中。当自己这一生走完了，那么到最后的弥留之际，
卧在病床上，被亲友围绕，然后自己也知道要死的时候，这一生空过了。为了亲人还有仇人呢，造作了很多的罪业，然后呢散乱在呢财色名食睡上，散乱在名门利养上，一生空空过去。曾经得到的东西呢，到这个时候呢全部呢都会无条件的放下，或者呢曾经拥有的呢都已经呢消失掉了。曾经呢我们年轻过，美貌过，现在呢已经呢不复存在。曾经呢我们拥有了很多的钱财，现在呢也全部呢花光了。曾经我们吃过很多，喝过很多，现在呢全部变成了大小便，不复存在了。曾经我们拥有美名，到现在呢一死之后呢也会烟消云散的啊。曾经呢我们也是呢有这个亲人眷属，现在呢彻底的要分离了。所以呢这就像我们呢养这个蜜蜂养粮食一样的，那么你扔上去的时候，这些虚浮不实的全部会随风而去的。所以当死的时候呢，这些没有真实性的不坚固的这些身，像水泡一般的身体，像水泡一般的财物，像水泡一般的眷属，像空谷一样的名声啊，这些呢都会随风而去的。那么剩下的就应当是真实的果实功德，但是呢我们呢又没有修造，所以一阳的话呢全部随风而去，这一生说明呢就白白的活了一生。那么到此呢内心无比的热闹，无比的烦躁，无比的后悔。所以呢入侵论中说，这种后悔的火呢一直燃烧着自己的心，深深的一种忧悔呢在心中升起。所谓的传道将心不露齿呢，到那个时候呢悔之何及呢。我们在这里升起一定要念死无常，发起一个要断恶要解脱要修行的一种信念。下面呢讲第四科，人四修念死之法者。那么上面呢讲了不念死的种种过患，让我们对这些过患呢升起一个厌离之心。那么修念死的功德，让我们呢对念死的功德发起一种希求，这样呢厌离和心求呢一推一拉呢，让我们呢要去入修法。那去入修法修什么呢？修无常。修无常要升起什么样的心呢？就是畏死之心，害怕堕落三恶趣，害怕呢生死流转，害怕不能够升天转人，害怕不能够得到三乘的菩提。所以呢以这种畏死的心呢，我们呢要开始启动修行啊。这种念死之心畏死之心如何升起呢？下面呢就给我们讲具体的方法。所以呢第四课是修念死的方法。那么修念死呢，总的来讲呢，下面这一段文呢就讲了三根本九种因相决三种决定，这是整个念死无常的一个主要核心的部分，核心的部分。所谓的三大根本就是决定死亡，死期不定，死时唯有正法是依，唯有正法是我们的依靠，这是三种根本。那么九种因相呢，第一个决定死的三种因呢，死主阎罗王决定会到来，第二个呢寿命呢无增有减，第三呢即使是在活着的时候也很多无意义的浪费了时间啊，无暇修行，从而呢必死，是这样的。那么思维了这个三根本，得到一种决定必死的一种心，就升起一种畏惧。哦，恶业还没有忏悔，善业还没有修集，
解脱还没有得到，所以呢，我必须要修法，发起这种决定，这是第一决定。第二呢，就是死期不定，就是决定死，如果给我们一个种姓，哪一年哪一月哪一日哪一时死，那我们也提前好有一个准备啊。如果给我们一个种姓呢，我们提前会准备，把一些该放下的要放一放啊，该收拾的呢收拾一下，然后呢我们准备要走后世的道路，好好的以信愿来持念阿弥陀佛也可以，但是不是这样的。四柱阎罗王他是不给你一个种姓的，他会随时随地随时随地的会来到你的跟前，他会猝然而至，这叫死期不定。那么从三个理由呢来说明，第一个，南瞻部洲的众生的寿命本来就没有决定的；第二个呢，死缘让我们死亡致死的因缘呢太多太多了，而让我们活下来的因缘呢又是何其稀少；第三呢，我们的这个身体呢像泡沫一样的，像水泡一样的，像芭蕉树一样的微脆不堪，所以呢就决定是死期不定的。那么有死期不定，我们生起一个畏死之心，死了怎么办呢？堕到三恶去怎么办呢？没有解脱怎么办呢？所以呢现在必须要修行，因为死亡是没有种姓的，如果现在不把握这个机会，也许明天死亡突然而至，也许下一刻钟死神突然降临，那将如何呢？所以现在必须呢心安住在法上，是这样的。那么第三呢，是死亡的时候唯有正法是我们的依靠，也是呢从三个因来讲，死的时候呢所有的财产都没有益处，做不了我们的依靠，死的时候呢亲爱的眷属也做不了我们的依靠，死的时候呢我们跟随我们一生的身体也做不了依靠，都会离我而去。这个时候呢唯有我们修集的正法善根作为我们的一个忠实的亲友，会陪伴我们走后世的道路，所以呢必须以正法为依护。这就是说所有的所作所行呢以修持正法作为我们的核心，作为主题，作为中心。这是三根本九种因相，在讲之前呢，在讲解下面具体讲解之前呢，先给大家呢简单介绍啊，然后呢接下来呢我们具体来学习。因从三根本九种因相三种决定之门而修习之，那么尊大师呢在行门之前先给我们概要的说，应当从三大根本决定死，死期不定，死时唯有正法是依，这三大根本整个念死无常的一个根本核心就是它。那么九种因相呢就是九种理由，九种根据，九种根据，这九种根据是证明三根本的。那么第三个呢就说由这三根本呢我们在心中呢升起一个念死无常的心，从而呢得到三种决心决定啊，决定呢必须要修法，决定呢现在必须要修法，决定呢所有的人生必须以正法作为依护，或者呢作为核心，作为核心，这样呢就把我们人生的这个核心的所作所行的核心呢就已经确定下来了，就是围绕着正法。我们为什么要上班呢？我们为什么要工作呢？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一切一切？哦，都是呢为了要修法的缘故，包括吃饭、走路啊，所做的一切呢，
都要围绕着正法这个中心来展开的。下面呢，具体来讲解此中分三在这里呢分为三个部分：鬼出思维定死，鬼二思死无定期，鬼三思维此时除佛法外余皆无益。第一个呢，就是思维呢决定必死无疑，这就是当我们生到这个世间，我们就应当作为一个智者，就要思维我会不会死。如果提出这个问题，那么当下决定了说必死无疑，这个相当于呢我们是一个算命的看相的，那有人来算命，不管男女老少来算命，来一个问我会不会死，说必死无疑啊，有没有解决的办法呢？没有，死路一条啊，是这样的，要告诉他。第二个呢，什么时候死呢？不会给他算说啊，你100岁再死，90岁才死，80岁、60岁、10岁、40岁、30、20，不会这样说，随时都会死的。怎么个死呢？是说不准的。什么因缘死呢？也是说不准的。在哪里死也是说不准的。那听到了这句话，谁还会呢安然而睡吗？必死无疑，而且呢死期不定的。对啊，这是第一呢，思维决定死；第二，死期不定；第三呢，思维呢死的时候除了正法之外呢，其他的都没有意义。第三点呢是相当重要的，其实呢这就是给我们做出一个我们取舍的一个方向。我们一生干了很多事，追求了很多，到底我们对我们最有用的，尤其最关键的时候有用的，而且呢长久有用的是什么，这一点必须要观察的。否则的话呢，你没有用的东西你把它看得很重，花了绝大多数的时间去追求它，去守护它、守候它，结果呢它呢到关键的时候呢靠不住，离你而去。当你最困难最需要它的时候呢，那么它靠不住最有用的呢我们没有给予足够的重视，这就在观念上出现了错误，所以呢行为上出现了错误，最终就导致了一个把我们自己落在一个无依无靠的地方。这就像一个国王、一个皇帝，那么有那么多的这个文武百官臣子，你必须要找一个忠心的能够与你患难与共的人，那么这个时候呢就要认真的去选能够呢忠心的患难与共的真正帮助你的，那么他找到了，你要对他好，你要用他，那么当你需要他的时候，他第一时间呢会不顾一切的会站出来帮助你。如果你看错了，把没用的当成有用的，你对他加官进爵，对他特别好，这些呢都白做了。那么当你出现问题的时候呢，他都全部呢会离你而去。所以呢我们一定要知道什么对我们有用呢，否则的话尽搞了一些没有用处的东西。其实呢你说我们人真的现在呢是人自己跟自己过不去，过去呢大家呢没有太多的这个太强的这种欲望，这个欲望呢就像鞭子一样的，所以过去人的这个欲望小，所以呢他求的少，他做的少，那么他就相对来讲呢就轻松自在一点。现在呢就通过呢整个全世界的一种社会导向，全世界的一种导向，就来就说是呢刺激人们心底的这种欲望，把对这个权力、民生、地位以及呢饮食男女的这种享受，那么通过再的
思想引导和通过呢，就说种种的这种物欲的刺激呢，就让人们内心中呢都升起非常非常强大的一种欲望，不可遏制的一种欲望。这种欲望呢，就像熊熊大火，你放多少木头全部烧光，又像大海一样的，那么日夜呢，千江万流呢，往大海里面流呢，它也流不满的。这就是一个无底洞。所以呢，现在让人们呢就越来越追求的多，做的多，因此呢压力也很大，痛苦也很多，烦恼也很多的，这都是人们自作孽的结果。因为他的这个认为这些东西享受啊，这些呢是最有意义最有价值的，所以对真正有价值的佛法可以带给我们长久利益的呢，没有人呢有兴趣的，没有人呢重视的。所以有分三，那么第一呢，思维决定死呢又分为三个部分，也就是说三大因。指出思维死亡必来，任何法不能避免，子二思寿无增而无间有减，子三思维虽存在时亦无修法之暇，而死必决定。这思维决定呢，要从这三个根据来思维自己必死无疑。第一个呢，就是思维呢，死主阎罗王时必定会来到我们跟前啊，这是没有含糊的。所以呢，在这个世间中，所有的众生上到飞翔非飞翔，下到无间地狱，乃至呢已经获得出世间圣果的声闻独觉菩萨如来，那么声闻人呢，他也是呢依靠过去的这种业，这个报身境呢，他也会屈入到声闻的涅槃中。那么菩萨和如来呢，由于来到世间就是为了度化众生，众生的因缘尽了，佛菩萨他的愿就满了，众生没福报，佛菩萨来了也没有用处，所以呢他们也会示现涅槃的。总而言之呢，在这个娑婆世界，在这个轮回之中呢，死主阎罗王呢决定会来，所有的有生决定必死的，那么任何法都不能避免的。这死主阎罗王来的时候，我们看到他来了，然后呢我们呢练拳击练武术，然后呢给他打倒过去，我们派一个军队给他呢吓跑，我们放一个原子弹，能不能啊把他呢炸死呢，让他不要来杀我呢？我们能不能花一点钱把他买通，你别来放我一马？我们能不能说我唱的歌，我的歌声非常动听，我给你唱一支歌啊，然后呢你放我一马呢？我跳舞跳得好，我跳一跳啊，我把你迷惑了，你放我一马会不会呢？说我念一个咒，然后呢把你咒跑了，像驱鬼一样的赶走了，会不会呢？不会的。说我是这个长跑冠军，我跑得特别快，死主阎罗王来的时候呢，我一溜烟就跑了，他追不上我。看一看跑的，历史上就有跑得快的，今天也有很多跑得快的人，跑得快死得快啊，没有一个。所以呢就说这个死主阎罗王来的时候，没有任何一个方法说让他不来，让他不制裁我们，不取我们的性命，没办法避免，这就决定必死无疑。第二，即使他现在还没来，那么你活的寿命是100岁也好，80也好，那么假使现在是固定的，那你这个寿命呢，我们来看它的现状是一直不会增加的，那么你的100年就分成了100个1年，那过一年少一年啊，这一年呢又分为12个月啊，这一个月呢又有30天，一天呢有24小时，一小时呢有60分，这样呢一分一分的在减少，就像我们过去用的这种漏斗来计时用的，就是用一个罐子，然后呢下面穿一个孔，穿上一些麻绳，
然后呢水滴一滴一滴的漏，这样呢来计时。那你这个罐子装满了，这个水滴滴答滴答滴答，这个水是有量的，有限的，然后一滴一滴的漏掉呢，最后呢就漏光了。生命之水也是这样的，一分一秒随着你的呼吸和脉搏的跳动呢，就会呢一滴一滴的减少，而没办法说增加。无论你养生也好啊，你睡觉休息也好，你怎么做这个寿命没办法增加的。它就像一个下山的一个车一样的，只有往下去走。所谓呢我们养生也好，保健也好，保养也好，锻炼也好呢，下山的时候呢你踩这个刹车可能会稍微慢一点，但说不往下滑这是绝对不可能的。没有说通过保养把寿命延长了，所以呢所有的说什么呢，通过锻炼保养养生吃药延年益寿了，没有，就是我刚才说的，只不过下山的时候这个车本来要放空档的话呢会很快跑下去，那么你保养一下只不过延缓一下而已，决定会减少的。命寿命呢，就是我们这一生会呼吸多少次，我们这一生呢脉搏会跳多少次，我们这一生心脏会跳多少次，这个是有限量的，有限量的。那你一呼一吸就少一下啊，脉搏跳一下就少一下，这个是谁都没办法阻止的。所以呢一直呢就滴答滴答的，日日夜夜的就减少，所以呢最后呢就剩下一滴啊，最后心脏跳一下，再不跳了你就完蛋，最后呢一口气出去了再进不来，你就咽气了你就完蛋了啊。所以呢说思维呢寿命无增无减有减，就说在减少的时候呢，不是说先减少一下中间呢停下来不减少，而是呢念念相续的在减少。第三，思维呢虽然在活着的几十年中呢，由于散乱在吃饭睡眠啊，以及呢小孩子的时候无知，老人的时候呢糊涂了，无力了，衰弱了，这些都没办法修行。所以呢真正可以用在修行上的时间呢可以说是屈指可数，过去人算了，除掉了睡眠要睡一半，吃饭呢现在呢过去人只吃日中一食，现在呢人呢要吃三顿，还要加很多的小食啊，还要加什么的等等的这些去吃的，在玩的，在啊这个吃的多，排泄的多，所以上厕所的时间也多。那么这样的话呢，其实呢过去人算下来呢一生呢只有五年的修行时间，那是纯粹的修行啊，分分秒秒都在修行上，只有五年可用的日子，这是过去还精进的人。现在能够折合，除掉了这些散乱吃喝拉撒跟修行不沾边的事情，能够算上一年全部是分分秒秒这一年修行的呢，这样的人是很少的，大家算一算就知道了。然后呢即使是在这一年中呢，如果没有念死无常呢，今天呢说修行的力量很薄弱，在念佛诵经持咒观想的时候呢有妄念纷飞，这样呢又把时间修行的力量很薄弱，所以呢不想不知道，一想吓一跳呢，否则的话认为我有很多时间可以用来修行的，我修了很多的，其实呢没有很多时间，加上你修的呢并不多，再加上呢这修行力量很薄弱，一打折就所剩无几，所以呢必须通过念死无常来加强修法的力量，来争取修行的时间，尽量的来争取修行的时间，否则的话呢真的来不及了，没有机会了。然后呢看经粗，第一个呢是
此主阎罗王必定会降临，任何方法无法避免的。那么这里分为呢三层，先粗啊，可以说下文中呢讲了三层。第一呢，死亡决定会来；第二呢，死亡来的时候呢无法遮止，就是无法阻挡死神的脚步；第三呢，引用古德的语录教诫应当为死修法。首先呢，看第一部分，任所受身为何身，所住为何地，随在何时，皆为死亡所坏，此无常集中所言也。什么意思呢？只要你在这个三界轮回中，只要你在娑婆世界，只要你在南瞻部洲，换一句话来讲，只要你是地球上的一个众生，不管你受身，你是无色界的人也好，你是色界的天人也好，还是你是欲界六天啊，还是你是阿修罗，还是你是人呢，你是中国人还是外国人，你是亚洲的、欧洲的、非洲的啊，不管你是五大洲的哪一个洲的人，只要你是个人，或者呢只要是你是个旁生啊，不管是天上飞的、水里面游的、地上跑的，还是呢不管你是个恶鬼，你是外障恶鬼、内障恶鬼还是特障恶鬼，是空游恶鬼还是地居恶鬼，不管你是什么样的恶鬼，还是呢你是地狱的众生，是八热八寒孤独地狱的众生，不管你受生于任何一个众生，只要是三界轮回中的凡夫之身，就决定会被四主阎罗王所坏。那么在这里呢，还不仅仅是凡夫之身呢，连圣者来到这个轮回中，声闻独觉，这个业报身尽了，他会入于涅槃，安住在涅槃境界之中。那菩萨和这个如来为了来到轮回中度化众生的因缘尽了之后呢，他也会呢离开这个世间，或者到他方国土，或者呢入于呢大波涅槃。所以呢，不管是凡是圣，这个娑婆世界是一个有为法的地方，所以呢就会呢有生必死，是凡是圣都会死的。所以呢，我们看过去出世了七佛如来，也都呢现在呢只有一种传记和佛经中的记载，只是呢一个名称而已，可以说活在我们现在人的记忆中而已。哦，有过去毗婆尸佛，过去拘留松佛，过去拘那含牟尼佛，过去呢迦摄波佛，过去呢释迦牟尼佛，以及呢过去呢出现了无量无边的佛，现在呢甚至连名字都没了。世宗出世的时候呢，有无量无边的这个菩萨周匝围绕，这些菩萨呢现在也纷纷离开人间。比如说世宗曾经来的时候，来到时间呢，弥勒菩萨、文殊菩萨啊，他们呢都随同呢世宗来到这个世界，以及呢后面的龙树菩萨、无着菩萨、世亲菩萨、安慧菩萨、成那菩萨、马明菩萨、月城菩萨等等的这些，还有呢印度八十大成就者啊，还有呢我们汉地的各宗各派的禅宗的达摩大师、慧可大师、森灿禅师、道信大师、弘忍大师、六祖大师，以及呢六祖大师的这些得法的弟子们，这些呢现在多数人都不知道，他们知道的呢也只是写在灯录上的一个名字而已。他们呢也去入了涅槃。净土宗的祖师、天台宗的祖师、华严宗的祖师，曾经呢就像世宗出世的时候呢，像一轮圆月，然后呢其他的贤圣们如群星拱月一般的出现在这个世间的天空中，现在呢全部呢都陨落了，是这样的。然后呢曾经也出世了很多的转轮圣王，很多的帝王，你比如说啊，像三皇五帝啊，以及呢
啊，汉高祖刘邦以及呢他的这些后人的皇帝，以及呢在三国出现了啊叱咤风云的这曹操也好，孙权也好，刘备也好，以及呢关羽、张飞、诸葛亮等等这些人，那纷纷登场，现在呢也彻底的都下台了，陨落了，没有了。以及呢这个在漫长的这个历史长河中涌现了无数的这些名人，他们出世的时候呢无比的辉煌和灿烂，但是呢现在呢全部消失无余。所以呢我们得到上到天王之身，下到呢蛆虫蚂蚁，都会死的，都会死的。那么反这样的话呢，我们就知道我们现在也是呢必死无疑，何种身份都会死的啊。这就像佛说无常经中说，无上诸世宗，独觉声闻众，上舍无常生，何况于凡夫。父母及妻子、兄弟并眷属，目观生死歌，永何不愁叹呢？无上的正等正觉的世尊，独觉声闻菩萨众，尚且远离了这个生灭无常的化身，何况我等凡夫如水泡一般的虚浮不实、微脆不堪的身体呢？再看一看我们的父亲、母亲、妻子、兄弟、眷属呢？那么都会生离死别，生死相隔，看到这个无常的大鬼，那么无情的杀死一切轮回中的众生，我们怎么会不忧伤感叹呢？是这样的，身在任何地方都是死地呢，任何身份呢都是死亡之身，你在无色界八万大劫也会死亡的，你在欲界天，那么天上一天相当于人间至少50年，有些是1000年，有些是上万年的，那么长的寿命也会呢在天上死掉的，人间也是。也就是说这个三界轮回的每一寸土地、每一片地方全部是死亡之地。因为我们看这个三界轮回之中哪个地方不死呢？哪个房子不死人吗？都会死人的。然后呢在车上、船上、飞机上、轮船上、火车上、汽车上，任何这个地方都会是死地，任何地方都会有这个有情众生死亡的。所以呢不要认为呢啊这个地方很危险会死人的，我找一个安全的地方。三界无安呐、啊。三界无安，哪里有安全地方？要安全呢就到极乐世界去，要安全呢就是到涅槃解脱地上，那才是一个安稳之地、安全之地。然后呢随在何时，那从过去到现在到未来，在这个轮回之中每一分每一秒都会有人死的啊，没有说固定哪个时间才死人才有众生死的，任何时间呢都会发生死亡的事情。所以呢何生何地何时都会死，这是无常集中所说的。然后呢下面呢就讲这个四主阎罗王来的时候呢，我们无法回避，无法回拒他啊，无法回拒，逃无可逃，拒无可拒的。因此说死亡若来，纵以迅速腾药极大势力，财物咒药无能逃避，此教授国王经中说也。说这个死主阎罗王他非常的阴森可怕，那么步步向我们走来的时候，我们纵然呢以迅速腾药，就说快跑，现在的这个短跑冠军跑100米最快是几秒啊？好像8-9秒吧，啊，过去好像我们在80-90年代，当时呢是跑9点几秒吧，跑100米。那现在呢，就算你跑7秒吧，那阎罗王来的时候，你能跑逃开吗？然后呢，说阎罗王来的时候呢，我一下呢飞起来，
啊，让他抓不住我，我一下呢土行松一样的钻到地下，他抓不到我，这个是没办法了啊。那么极大的势力，也就是说我有多大的军队，我有多大的这个权力，以及呢我身体本来呢就有很有力量，我练成了金钟罩铁布衫，我一拳呢可以呢打死一头牛，那么这样的力量，阎罗王来的时候呢，我就跟他呢较量一下，把他打倒在地，或者呢发动军队呢把他阻挡在外面，可不可以呢？没办法的。你看呢，很多军队周匝围绕的一些将军元帅国王，就是在众军围绕之中呢自己就死掉了。所以这个阎罗王啊，他来的时候速度非常快，他的势力非常大，他的力量是无可敌对的，他的脚步呢是无法阻止的啊。那么靠财物，说我拿一点，拿这个美钞也好，人民币也好，黄金也好，这些呢啊，小小一死不成敬意，你老人家网开一面，他要不要呢？他根本不需要这些的。说我念一个咒啊，念一个咒，让他不要让我死，这个是不可能的。然后呢我吃一个药，你看历史上不就是为了活下来，秦始皇不是炼丹吗？找了很多道士炼丹，结果呢听说是中毒而死的，无能逃避，没有办法逃避的。这是在《教授国王经》中所说，《教授国王经》汉文啊《广论》中呢译为呢《教授圣光大王经》，圣光大王呢就是波斯匿王。在汉文藏经中呢，这部经啊译为呢《佛说波斯匿王太后奔尘土奔身经》啊。那么汉文大藏经中呢也有，那在这部经中呢，九世宗呢给他用种种譬喻来说，说波斯匿王呐，大王，就像呢这个天空中啊乌云密布的时候，雷鸣电闪啊，雷鸣电闪，须臾呢就会散的，然后呢不久呢雨就会停下来的。同样的，大王呢，人的寿命是非常短暂的，最长呢也就是百岁，其中呢很少有活到一百岁的。所以呢我们人的这个寿命呢就像空中的这个乌云，不起来呢就感觉呢有多大吗，会多持久，其实不会持久的。一动雷声响过去，电闪闪过去呢，下成雨，云呢就消散了，我们生命之云呢也是呢很快呢化作了雨就没了啊。然后又打一个比方，说大王呢有四大山，这山呢就说是从四个部东南西北啊上下呢就过来了，中间是没有空缺的，而且这个石头非常坚硬，这四大山呢从四周呢突然向这个世界呢就逼过来啊。然后呢逼过来的时候，所有的这个大山、河流、树木、房屋、住宅以及呢众生全部给磨碎，全部磨碎，这个时候呢是无可回避的。那么同样的，大王呢四大畏惧、四大可怕之事来的时候呢也没办法回避，是哪四大呢？老为大患，肌肉消尽，不可以刀杖避，药草咒术而得避者。也就是说老来的时候，老是一种啊大的部位，那就是肌肉消尽。那么这个时候呢，老来的时候说拿一把刀子、一个棍子，那么可以让他不老防护。那么吃点药草可以不老，念念咒术不老，这些都是无法回避的。病呢，也是一个大的恐惧的，大恐惧、大灾难。那么他来的时候呢？啊，也是呢，啊，就无法阻挡。所以说，病来如山倒，死呢也是一种大的、可怕的事情，因为呢，身心呢会永远衰灭的。然后呢，恩爱别离的生离死别呢，这也是呢一个大的痛苦。
也是无法回避的。所以呢，就劝导呢这个波斯匿王呢，应当广修无常，广布无常，啊，要广大的思维这个无常，是这样。那么由无常呢断掉爱欲，这就叫做《教授国王经》中说。下面呢引用呢祖师大德的教言，来教诫我们应当为此修法。伽玛巴勇，现在急需为死，死时不需不恼。我辈则与此相违，现在不为临死，乃以手捶胸焉。那么伽玛巴大德呢就告诉我们说，现在活着的时候，年轻的时候，还没有死的时候，就应当呢要念死无常，害怕死，畏死。那到真正死的时候呢，因为呢我们由畏死断恶修善，修持解脱，所以到真正死的时候呢就不害怕了。而我辈就是我们这些芸芸众生，愚痴的凡夫众生，却不是这样的。与此相违，就是恰恰相反。活着的时候，平时呢不畏死，不念死，所以也不害怕死，天天呢想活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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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死不死不死，所以到死的时候你就怕死的不得了。所以呢，不管什么样的凡夫人，哪怕他是叱咤沙场的这个战将，还是呢风云人物的政客，以及呢纵横在经济场上的这些经济家们，在死亡的时候呢，个个呢都很懦弱，都很怕死的。那现在呢不害怕不畏惧，到临死的时候怕死的就以手捶胸，捶胸动足呢，手抓胸口，我不要死。所以呢很多这个凡夫人呢，平时不念死，到死的时候你就哭爹喊娘的，抓住亲人的手，你救救我，医生你救救我，我不想死，我怕死，我不愿意死。那阎罗王是不管你的，不死你也得死，怕死你也得死，啊，是这样的。所以呢我们现在呢就要通过念死无常，升起一个畏死之心，啊，畏死之心，怕死呢？为什么怕死呢？怕死了呢，由于造了很多恶业，会堕地狱呢，堕恶鬼呢，堕旁生呢。即使不堕三恶趣，下一辈子，啊，没有修福报，下一辈子转生呢，也是很辛苦的。真的，我们本来也见过很多辛苦的人啊，尤其呢，在眼前出现的时候呢，他就能够触动我们。啊，我最近呢，早晨呢出去到院外面走一走，中午呢走一走，就看到呢，最近两天看到有两个老人，一个老人呢每天呢在下面种地，啊，那么大岁数，老两口就要从这个我们的这个下水井里面呢去拎水，非常艰难的去干。昨天呢见到一个老人呢，就我们中午太阳非常大的时候呢，他的腿脚也不太好。年岁也很大了，扛着很大的一捆木柴在那里去走，真的很艰辛的啊，很艰辛的。果没有修福报的话呢，这就像现在的就是活在人间中下层的这些人，就为了这碗饭呢相当辛苦的，累断骨头累断筋的就在那劳作。所以呢我们下一辈子还能够像今生这样的清闲自在安然的存活吗？谁都不敢讲的。因为得到下满人生，得到一个有福报的人生，需要持戒呢，需要修布施等，并且呢需要发愿等。而我们现在呢，戒到底持得怎么样，福报到底修得怎么样，这些呢啊，自己呢反观啊，自己呢检点就知道的，是这样的。所以呢现在一定要升起一个念死无常畏死之心，好好的修行啊。好，这堂课讲到这里。此福已得一切智，此福已得一切智，摧毁一切烦恼敌，摧毁一切烦恼敌，
生老病死又波涛，生老病死又波涛，愿度有海诸有情，